深圳大哥把他的宝马借给女朋友上下班，结果女朋友刚开了2天，4条空气减震都有不同程度的趴窝。下水测试一下，果然漏气十分严重。大哥找到4S店，经理说这次空气减震坏了，只能换新，不能维修。4条减震换新报价54900，保险公司不予赔付。大哥直接就急了，才借出去2天就要掏这么多钱，干脆当场和女朋友分手。随后掏出手机找到我们的视频，在评论区留言联系上我们。师傅拆开发现，就是这个皮囊老化导致的减震漏气，只要将破损件全部换新，再用宝马专用模具将皮囊与端头扣压回去即可。您既然看到这里，不妨给师傅点个小红心鼓励一下。手艺人创作不易，您的每一份支持都对我们至关重要。扣压完成后，师傅还会细心检查一下。如果您的爱车也有相应的问题，也欢迎在评论区进行留言。最后合并机芯和漆包即可完成修复。您觉得像我们这样维修一次收车主多少合适呢？